他30秒就能读完一本10万字的书。只见他哗哗的翻着书，手指还不停的比划着什么。主持人看他一次翻过去2页，他却说自己能透视。等他翻完书，还能够完整复述全书内容，主持人都惊呆了。他说自己大脑已经开发到了87%，甚至不用眼睛看，只用耳朵听，就可以听出书里面的内容。就算是外语书籍，也难不倒他，可以在翻书的过程中自动翻译。于是主持人递给他一本汉语字典，他拿过来就开始了表演。他的翻书速度就像我在开卷考试中找答案时一样，嘴里还一直嘟嘟着什么。主持人听得一脸懵，他时不时停下来思考一下，接着蘸点口水继续翻，越读越激动，书才读到一半，口水都快蘸干了。节目组呢也挺贴心，给他拿上来一瓶水，这下读得更起劲了，声音也越来越大，翻上几十页就要用手蘸点水，读兴奋了还要站起来。我估计主持人也纳闷，怎么读个书还读急眼了。几分钟后，一本字典就读完了。主持人决定考一下他却什么都答不上来。最后实在演不下去了，主持人当场揭穿了他的骗局。话说如果真能做到这种程度，那才是见鬼了。不过下面这一家3口好像真的碰到了鬼。夫妻俩的合照里出现了一张诡异的脸，像是一个孩子趴在了背上，死死地盯着他们。关键他家就一个孩子，当时正在给父母拍照，而且观光车是2座的，后排并没有座位。女儿也说当时拍照时旁边并没有人，照片是前几天旅游时拍的。最近翻看照片才发现了这诡异的现象，这张脸离自己这么近，脸色惨白，想想都觉得后怕。当时照片是连拍了好几张，奇怪的是这张脸只出现在了第1张照片上，其他照片上都神秘消失了。刚开始以为是手机问题，但手机是刚买的，完全没理由啊，难道真的有鬼？节目组找到专家，通过分析照片信息，专家不认为这是灵异事件，说人脸面部非常清晰，而且还有影子，猜测应该是个真人。专家计算了照片2侧到车的距离，大约在3米左右，这么近的距离完全有可能是拍照时有个身高在1.5米左右的女孩正好走到夫妻俩后面，由于视线遮挡，看起来就像趴在身上一样。但她为啥只出现在了第1张照片里？而且自从拍下这张照片后，手机变得很卡，信号也变得很差，5G 都没网。专家最后解释说，因为手机设置的连拍间隔是10秒，等拍第2张照片时，小女孩就已经走掉了而已。节目组还还原了当时的场景，从一侧走到车后面只用了5秒钟，拍出的照片果然和之前的很像，原来是虚惊一场。解决了照片问题，下面这座荒岛上又出现了新问题，荒岛上惊现一个怪异的花豹，长得很像人类。工作人员壮着胆子上前查看，这东西却发出了嘶吼声，走近一看才发现原来是个人，表情十分怪异，吓得工作人员掉头就跑，以为碰上了食人族。但这头花豹却开口说话了，只见它全身纹满了豹纹，从头顶到脚尖，从耳朵到手掌，甚至眼皮都纹上了花豹的眼睛，全身基本找不到一块干净的皮肤。他说自己20年前就纹了身，还说这是世界上最大的纹身。现在的气温只有1度，但他好像并不怕冷，甚至直接泡在了冷水里。那他为什么会在这座荒岛上呢？难道没有家吗？他并没有说话，转身走向了一座石堆，工作人员跟了上去。他说这些石堆就是自己的家，20年来都是一个人住在石堆里，穿过一个狭窄的通道后就进到了房子里。接着他穿上了衣服，看着正常多了，但几个小时后他又换上了潜水服，坐着皮划艇离开了荒岛。经过漫长的滑行，他终于上岸了，原来是去对岸超市买生活用品，每隔10天就来采购一次。附近村庄的人都认识他，人们怀疑他有精神问题，但他并不在乎别人说什么，他想要回归自然，过自己想要的生活。还说荒岛上没有噪音，就是自己理想中的天堂，平时的休闲娱乐就是喂海鸥，而且岛上还有他喜欢吃的香蕉，这就足够了。好了，我是月币，关注我，每天一个迷惑行为大赏。印度大叔花18万和母牛结婚，他认为自己和牛是同类，能听懂牛在表达什么，还说2人是真心相爱。更夸张的是，为了迎娶母牛，他举办了一场盛大的婚礼，还为妻子准备了华丽的嫁衣。这场婚礼足足花了他18万，还给亲戚朋友发了请柬，很多人慕名而来，目睹了这奇葩的婚礼，现场热闹非凡。很多人都说他疯了，但他却很开心，终于把心心念念的妻子娶进了家门，还说希望能要个孩子。然而当初做出这个决定，父母是坚决反对的，人和牛怎么可能在一起呢？大叔却说出了自己的理由。原来大叔空闲的时候就特别喜欢找自己家的母牛说话，每次聊完天都感觉很放松，跟自家的母牛待在一起就是他最为快乐的时光，感觉找到了自己的灵魂伴侣。最终不顾劝阻和母牛结了婚。婚后的日子里，他白天去上班，晚上回来陪母牛，他和母牛同吃同睡，一起洗澡看电视。除此之外，他还喝牛尿，说是能治病，而且每到结婚纪念日，他还会给妻子准备礼物，就比如一把新鲜的草或者几根新鲜的玉米。自从和牛生活在一起以后，他戒掉了自己赌博
博的坏习惯，生活也过得越来越幸福。奇葩的还不止她一个，下面这位印度女孩更夸张，18岁印度女孩嫁给了一只流浪狗，这荒唐的一幕竟然是女孩父母一手安排的。父母很看好这门婚事，而且狗狗还是父亲亲自挑选的，还为他们举行了盛大的婚礼。狗狗盛装出席，头上被画上了喜庆的红色，脖子上还带着绿色花圈，女孩也穿上了手工编织的华丽婚服。然而她却并不开心，没办法，父母之命媒妁之言，她也不敢违抗。为啥会有这么奇葩的父母，亲自把女儿往火坑里推，真的是奇怪。婚礼开始前呢，狗狗先坐车去新娘家迎亲，看得出来狗狗也不是第一次当新郎了，内心毫无波澜。婚礼现场甚至昏昏欲睡，村里的妇女会做一些奇怪的仪式，还会让全村男人都喝下玛莎拉。婚礼举办得很成功，完事后直接送进了洞房，接着还让女孩把黄豆撒在床上，预示着早生贵子，这就很离谱了。原来啊，村长认为女孩给村里带来了诅咒，和狗结婚就可以把厄运传给这只狗狗，以后再嫁的男人就会长寿。而且不仅仅是她，凡是被认定身上有诅咒的女孩都和狗结过婚。村子里每年都会有4到5个女孩和狗结婚，据说都已经摆脱了邪恶的魔咒，过上了幸福的生活。家人都认为她身上的魔咒也被破除了，以后就可以正常嫁给喜欢的人了。但不得不说，这只狗狗是真倒霉。然而下面这只狗狗就幸运多了，这家饭店的服务员是条狗，每当顾客上门，它就会点头欢迎，还一直保持微笑。客人如果来了很多，它会挨个点头欢迎，不会漏掉任何一个人。3个孩子在它的耳濡目染下，也学会了欢迎客人，学得有模有样。等客人落座后，它先挑着篮子送上菜单，接着再送上湿纸巾。主人为了奖励它，每次都会给小费，它也很懂事啊，每次都把小费存在垃圾桶里，准备以后给孩子买狗粮。平时只要客人喊一句，它就会上前帮忙。客人觉得电视声音太小，它就会积极的送上遥控器。饮料机里没有纸杯了，原本在旁边休息的狗狗又立刻找到纸杯送了过去。客人都觉得很神奇，还说自己家的狗只会拆家。晚上饭店打烊后，它有化身清洁工，叼着扫帚开始扫地，扫不到的一些犄角旮旯里，它会钻进去把垃圾叼出来，熟练的丢进垃圾桶。而且它能分辨出什么是垃圾，像这把掉在地上的勺子，它就会捡起来交给主人。打扫完毕，关灯睡觉，结束了一天的工作。主人说，狗狗已经在店里待了7年，从来没和客人发生过不快，不少客人还专门跑来看它。有了它的帮忙，自己轻松了很多，这还真是现实版的汪汪队立大功。好了，我是右贝，关注我，每天一个迷惑行为大赏。仔细看，他家卧室的墙上居然会不停的出血，即使擦干后还是会有红色液体不停的渗出来，而且只有靠着床的这面墙会出现这种现象。把渗出部位打开后，可以看到红色液体是从墙体内部渗出来的，内部还填充了保温材料。主人说，这种情况是2周前开始出现的，那天早上起来就发现墙壁出现一个硬币大小的红色斑点，他怀疑是身上的伤口印上去的，但是他根本就没有受伤，这就很奇怪了。他也没太在意，继续上班。下班后，他发现红色斑点越来越多，用刀子把墙纸割开后，里面就开始渗出红色液体，这多少有点恐怖了，该不会里面有什么不干净的东西吧？随后节目组在渗漏处贴上纸巾，用摄像机全程记录，没一会儿干净的纸巾上就出现了红色液体，会不会有猫咪之类的卡在了里面？但主人说应该不会，墙里面没有任何空间，墙体厚度也就10多公分。为了保暖，他们还填充了保温泡沫。更蹊跷的是，随着红色液体的出现，他父亲的身体变得很差，自己也发生了一些怪事。为了搞清楚怎么一回事，节目组找到了专业的装修师傅，师傅也觉得很奇怪，从来没见过这种情况，于是他决定上门一探究竟。一番检查下来，师傅决定揭开墙纸，瞬间一大片红色印记出现，这到底是什么东西？师傅看着红色液体陷入沉思，经过漫长的等待后，他终于讲话了。 벽에 코팅을 해주는 본드제 역할을 해주는 습기 차거나 시간이 오래될수록 색깔이 더 빨개져요. 至于墙壁里为什么会出现水分，是因为3个月前外墙被拆除了一层，无法阻挡冷空气，导致墙壁凝结了很多水珠。至此真相大白，一切都是虚惊一场。但是下面这家人的墙壁就多少有点诡异了。每到半夜12点，整个公寓的墙就会传来一种凄惨的哭声，但是墙壁看起来就是个正经墙壁。主人说，有声音的时候墙壁都会震动，并且整个房间都有回声。你可以想象一下，半夜12点，全方位立体环绕的哭泣声有多瘆人。主人说，声音是从3个月前开始的，每天晚上都会持续90分钟。随后播放了自己录到的声音。听起来又哭又笑的，看起来这只鬼的情绪不是很稳定啊。节目组还询问了公寓其他住户，发现很多人都有同样的困扰，他们也录到了一样的哭泣声，都表示声音是从墙里传来的，而且有声音的时候，燃气管道都会震动。物业也调查过原因，关闭了所有能产生噪音的设备，但最终声音还是没有停止，很多人因此都无法安心睡觉。节目组带着录音找到了专家，随后专家发现了异常，录制的声波和真人声波差异很大，而且录制的音频有一种很规律的循环，所以专家认为声音
应该是人为剪辑过的，并且是在录音机上循环播放的，所以是有人故意这样做的。现在问题来了，那到底是谁搞的恶作剧？节目组在公寓不同位置都安装了摄像头，想要找到这个人，接下来就是等待声音的出现。但是一夜过去了，完全没有出现哭泣声，一晚不行那就2晚。节目组在其他楼层安装了更多的摄像头，果然功夫不负有心人，最终还是没有出现声音。其实我觉得已经没必要再调查了，很明显恶作剧的人就在公寓里，至于是哪个就不好说了。过了好多天，小哥又给节目组打来电话，说这些天都没有再出现声音，自己睡得也很好，而且还找到了女朋友。好的。同样遭遇灵异事件的还有下面这位大叔，他每次开车来到这个路口，后备箱就会不受控制的自动打开，就好像有什么东西要上车一样。这不，大哥拉着节目组刚来到这里，后面突然就传来声音，后备箱又自动打开了，即便手动关闭，他还是会当着大家的面自动打开，完全不给面子。但是除了这个路口以外，车子都是正常的，后备箱也不会自动打开，而且其他经过这个路口的车也没有发生这种情况，只有大哥的车会这样。即使在白天，只要经过这里，后备箱就会无缘无故的打开。大哥怀疑这个路口之前出过事故，有一些脏东西看上了自己的车，大哥越说越害怕，于是和节目组约定白天再研究。第二天，工作人员直接钻进了后备箱，拿着摄像机想要记录一下后备箱是如何自动打开的，一切准备就位。大哥开着车就来到这个路口，录像显示后备箱在没有任何外力的作用下又自动打开了，摄像小哥也没有发现任何异常。那现在只能使用排除法了，开车来到路边的汽修店，师傅仔细检查了后备箱的机械锁，也没有发现任何问题。那会不会是这个车型的设计缺陷呢？节目组又找来了同款车型，开车来到这个路口，一切正常，后备箱没有任何反应。没办法，最后节目组找到了 4S 店，师傅对车辆检查后发现车辆之前安装了后备箱遥控锁，问题可能就出在遥控锁上。师傅说，如果路口附近的设备频率和你遥控钥匙频率一样的话，等你开车经过就会出现后备箱被打开的情况。现在要做的就是找到附近具有相同频率的设备，随后发现相同频率的信号就是从路口的商店传出来的，而这个设备正是商店的感应门铃。节目组拿着设备想要测试一下，结果却并不能打开后备箱，原来只有相同的频率也不行，还需要频率的密码和车辆遥控器密码一样才可以。也就是说，这个路口肯定存在一个频率和密码都和车辆遥控器一样的设备，所以每次经过这里，后备箱就会自动被打开。至此真相大白，大哥决定更换遥控器密码，以后就可以安心的经过路口了。好了，我是岳贝，关注我，每天一个迷惑行为大赏。这个大爷30年吃了40万颗糖，这绝对是你见过最爱吃糖的大爷。只见他夹起一片泡菜，两面都蘸上白糖，接着塞进了嘴里，荷包蛋上也要来上满满一勺白糖，就连吃炸酱面他都要加入1包白糖，搅拌搅拌就开始享用美食了。这种神仙吃法震撼周围的人一整年。他见人第一件事就是分享糖果，这是他认为最热情的方式。他嘴里随时随地都含着糖果，一天就要吃60颗糖，口袋里也装满了糖，除了睡觉基本上都在吃糖。又到饭点了，大爷打开糖罐子，把满满一勺白糖加在米饭里，做了个白糖拌饭，这个我觉得还是能接受的，我小时候就是这样吃米饭的。然而接下来的操作就比较奇葩了，他夹起一片泡菜，蘸上一点白糖，接着就送进了嘴里。这还没完，荷包蛋上也要来上满满一勺白糖，这个我就接受不了了。饭后大爷还得来一杯糖水消消食，然后1勺2勺8勺，他一共加了9勺白糖，倒上一点点水，搅拌一下，一饮而尽。就这种喝法，他每天都要喝5杯，算下来1周就要吃掉6斤白糖，还有400块糖果，这属实已经在人体承受范围之外了。这样吃糖牙齿能受得了吗？大爷轻蔑一笑，说开什么玩笑，我没有牙，我10年前就用上假牙了，反正不是自己的牙，想怎么吃就怎么吃，嘿嘿。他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吃糖的？原来30年前他的身体出现了问题，不得不戒掉了烟酒，于是找到了糖果作为替代品。好消息是他的身体慢慢恢复了健康，坏消息是他得了不吃糖就难受的病。说起来也是搞笑，大爷虽然吃了大量的糖，但得糖尿病的却是他从不吃糖的妻子。大爷每天都会锻炼1小时，他认为自己的身体很好，但是他真的健康吗？节目组带他来到医院，一番检查过后，医生说虽然你暂时没有糖尿病，但是你有高血压，还是建议赶快戒掉糖，这样才能保持健康。最后大爷表示，为了健康自己会尽量少吃糖的。老爷子这种情况算比较好的了，下面这个男人就比较严重了。这个男人从出生就喝可乐，33年滴水未进。只见他打开一瓶1.5升的汽水，不到5秒钟瓶子就见了底。吃饭的时候，他先倒上了3碗不同颜色的汽水，这几碗汽水就是他的主食，那一点点米饭只是他的配菜而已。吃一口米饭就要喝1碗汽水，他一天要喝3瓶1.5升的汽水，已经连续喝了33年，瓶子连起来都可以绕操场30多圈。随之而来的就是不断上升的体重。不仅如此，他的牙齿也被汽水腐蚀坏了，还得了关节炎，为此他不得不每天吃药，一把药物塞进嘴里。接着就奇葩了，他竟然用汽水送服，他为什么不喝水呢？他却说听到这种回答，节目组觉得很搞笑，怎么可能呢？每个人都可以喝水啊。为了解答疑惑，他决定现场演示，一口矿泉水下肚，紧接着
而且他头上也渗出了汗珠，看起来好像是真的不能喝水。他说只要喝水肚子就会痛，真是奇了怪了。原来他小时候得过一场重病，做完手术后，母亲给他准备了很多食物，但他自己什么都吃不下，只能喝一点汽水。从那以后就开始喝汽水了。母亲起初对儿子很心疼，于是放任他不停地喝汽水，没想到最后却沉迷于汽水，无法自拔了。接下来按照惯例，他被带到医院做检查，首先确定的是他的牙齿都成了蛀牙，需要尽快治疗。在经过各项检查后，医生说他现在的骨骼年龄已经相当于70多岁的老人了，而且他的关节问题更严重，有些关节已经粘在了一起。医生建议他必须停止喝汽水。至于他为什么喝水就会肚子疼，心理医生认为可能是小时候的手术或者当时服用的药物引起了一些副作用，但更多的还是心理作用。几天后，节目组做了个回访，发现他家里已经看不到汽水的踪迹了。他说自己已经把汽水都扔掉了，现在每天都吃蔬菜，用新鲜果汁代替了汽水，希望可以赶快恢复健康。如果要论对汽水的痴迷程度，下面这个老爷子表示不服。连续20年喝可乐，身体会发生什么变化？大爷一口气就喝完了1.5升的可乐，但他却说自己喝的并不多，然而转身又干完了1瓶可乐。老伴也无法阻止大爷，他每天都要喝6瓶1.5升的可乐，工作时也要随身带着1瓶，工作累了就要打开可乐，随时随地补充能量。到饭点了，自然也少不了可乐，米饭里倒上半碗可乐，搅拌搅拌，就做成了一份可乐捞饭，先喝汤后吃饭。你别说，我感觉这样好像还不错的样子。那他这样喝可乐多长时间了？大爷说也没有很长时间，也就20年吧。所以20年内每天6瓶可乐，那瓶子连起来都可以绕操场40多圈了。但是20年前他从未喝过可乐，原来他曾经嗜酒如命，长期酗酒给自己造成了严重伤害，他不得不戒掉酒精，于是用可乐作为替代品。这一喝不要紧，他打开了味觉新世界，彻底爱上了这种味道，即使喝到牙都掉光了也无所谓。老伴试图带他去看牙医，大爷却说你有钱烧的啊，有那钱买可乐不香吗？可乐在手，精神抖擞，根本不用去医院。不过最终还是被节目组带到了医院，首先检查了他的牙齿，医生说大部分牙齿都坏掉了，变得很脆，基本上不能咀嚼食物了。接着进入全面检查，医生表示他患有骨质疏松症，而且大爷已经70多岁了，如果不想开席的话就要停止喝可乐。大爷轻蔑一笑，听完医生的话转身就走了。他还说看得出来大爷对可乐是真爱啊。好了，我是岳贝，关注我，每天一个迷惑行为大赏。这只狗每天坐公交车去找女朋友，只见它熟练的上车，和司机打过招呼后疯狂的摇着尾巴来到后排，大家都认识它，很多人坐车就为了看它一眼，找了个靠窗的空位坐下。如果有老年人上车，它还会主动让座，看着窗外的风景，突然变得多愁善感起来。有好几个地方我还没尿过呢。它知道什么时候下车，快到站点了，它会提前来到司机旁边，摇摇尾巴，再叫2声，示意下车。下车后来到一家餐厅，一进门就开始撒娇，原来这是他的家。主人说有一次他2天都没回家，于是就去外面找了好久都没找到。没想到的是，刚走到公交站台，却看到他从公交车上跑了下来，也不知道他跟谁学的。主人说这样也挺好，自己遛自己，很省心。狗狗吃饱喝足呢，就躺在炉子旁睡觉，一觉醒来就想要出去玩。主人刚放开他，立马跑到路边等公交车。节目组决定跟着他，想看看他每天跑出去到底在做什么。只见他下车后穿过一片树林，来到一个小亭子，一只卷毛狗高兴地迎了上来。原来这就是他每天约会的女朋友，没想到女朋友还是混血的，体格比他大了1圈，但这不重要，小别胜新婚。2只狗紧紧地抱在了一起。不过要说聪明，还是得看下面这只狗狗。这只狗每天自己赚钱买罐头，只见它叼着1000块钱来到一家商店，熟练地把钱吐在地上，买了1盒罐头，几口就干了下去。店主说他每天都会来5次，每次都会叼来钱。狗狗很聪明，知道罐头的价格，大额钞票还会让店主找钱，根本坑不了他。他每天不是买罐头，就是在买罐头的路上，凭一己之力拉动了当地罐头销量。他整天在街上溜达，一心想办法搞钱，只要看到有人手上拿着钱，他就会冲上去，不停地用爪子挠，失败了也不用慌，接着使用第2招，装可怜，眼含泪水，深情地看着路人。没想到这一招也没奏效，不过没关系，勇敢狗狗不怕困难，直接跳起来抢，钱还真被他抢到了。接着屁颠屁颠的又去买罐头了，但他也并不都是靠这种方式搞钱。这条街上的人都认识他，他偶尔会帮人看店，寸步不离，非常的上心。店主回来后就会奖励他1000块钱，用自己劳动换来的罐头，吃着格外的香。这已经是今天的第4盒罐头了。主人看不下去了，直接没收了罐头。主人说刚开始他并不会这样做，有次带他去买罐头，他才意识到原来这张纸可以买到自己想吃的罐头。从那时起就开始向人撒娇要钱，口味也变得很挑剔，狗粮也不吃了，每天只想着吃罐头。但他体重明显超标了，为了狗狗的健康，医生建议以后尽量少吃罐头。街坊邻居们为了帮他减肥，决定以后不再卖给他罐头了。然而
下面这只狗狗更神奇，这只狗狗怀胎10月，竟然生了8只小猪，颜色各异，都很健壮，小孩都看懵了，连大人也惊呆了。狗是正经狗，猪也是正经猪，但现在狗狗正在给小猪喂奶，这是什么组合？狗狗会贴心的给小猪梳理毛发，舔得油光锃亮，而且非常护犊子。如果主人当它面拿走小猪，它还会变得焦躁不安，不管在哪里，只要听到小猪的叫声，就会立马跑过来。每天还会带着小猪遛弯，每走几步就会回头看看有没有掉队的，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原来母猪生下孩子后就死了，主人也不知道怎么办了。这时自己家的狗狗走了过来，这些小猪激发了它的母性意识，自愿给小猪喂奶。主人说，前几天狗狗的孩子断奶后都送人了，狗狗可能过于思念，母爱泛滥，于是就把刚出生的小猪当成了自己的孩子。虽然小猪还小，但已经有了牙齿，它们吃奶时会让狗狗非常痛苦，每次被咬到，狗狗都会疼到发抖，但它并没有放弃，忍着疼痛继续喂奶。专家说，看起来给小猪喂奶并不是出于它的本能，狗狗是有意识这样做的，它觉得自己有义务照顾小猪，为了让狗狗保证营养，主人会每天给它加餐，希望它们都能健康成长吧。好了，我是岳飞，关注我，2天一个迷惑行为大赏。半夜去厕所，马桶里总会出现没有冲的尿，但主人每次上完厕所都会随手冲马桶，而且家里就他一个人，这就很诡异了。房子呢还是租的，才住进来半年而已，当时的租金还很便宜，他怀疑自己租到了凶宅，难不成家里真的有别的东西？主人现在怕得很，半夜都不敢上厕所，只能憋到天亮。天亮后来到厕所，又出现了没有冲的尿，看尿的颜色，这东西啊还有点上火，主人决定豁出去了，在厕所安装了监控，终于找到了罪魁祸首，竟然是他家的猫。猫难道会上厕所？主人说等他上厕所你就知道了。等了好久，猫咪都没有要上厕所的意思，倒是主人来了尿意，刚来到厕所，猫咪就跟了过来，直接跳上了马桶，像人一样蹲在那里开始释放，表情十分严肃。主人还说自己从来没有训练过它，那它为啥会在马桶上厕所？专家说，猫喜欢模仿主人的行为，如果你们关系很好，猫会表现得像人一样，以此来得到更多喜爱，这样一来就说得通了。小猫就是主人收养的流浪猫，之前主人上厕所，猫就会蹲在厕所里仔细观察，现在呢，如果厕所门关了，猫还会叫个不停。为了方便它上厕所，主人决定以后就不关厕所门了，如果它能出马桶的话就更好了。无独有偶，下面这件灵异事件也和猫有关。他要挑战徒手把生鸡肉拍熟，没想到过程中意外不断，难度大大超乎了他的想象。在拍打了13万5千次后，看到鸡肉变熟的那一刻，感觉一切都值了。废话少说，挑战开始。真徒手是不可能完成的，所以呢要先打造工具，模拟人手拍打的效果。原理呢就是把动能转化成热能，从而使鸡肉变熟。准备完成，开始了挑战。结果呢还没拍2项，设备就散架了。他决定对设备整体升级，支架这些呢全部换成镀锌钢材质，给外壳又加装了保温泡沫。挑战呢又开始了。还没过多久，电梯就冒烟了。鸡肉呢看起来也没有太多变化，但它并没有轻易放弃。很快呢又研制出了打斗机 2.0 版本，把电机换成了柴油机，拍打装置也换成了旋转的，可以看到效率明显快了很多。结果呢把鸡肉打成了肉泥，它还是大大低估了工程难度。总结原因是因为力道太大，才把鸡拍成了肉泥。所以呢现在需要一个速度快力道轻的打肉机。经过不懈的改造，工具终于是改完了。这次他使用了气凝胶保温材料包裹鸡肉，这样呢能把热量损失降到最低。内部再安装无线温度计，时刻监控鸡肉温度。接着呢挑战又开始了，很快温度就升高到了9度，就这样一直拍打了几个小时，来到了5万次，温度也上升到了33度。拍打7万次的时候，温度就来到了40度。随着温度不断升高，看起来把鸡肉拍熟是很有可能实现的。拍打了10万次的时候，意外呢又发生了，打肉机的螺栓竟然磨断了。小哥决定先查看一下鸡肉的成熟度，刚打开包装，一股刺鼻的味道袭来，他切下来一小块想要尝一尝，犹豫了很久还是没能下起嘴，只能接受失败。现在要做的就是继续升级打肉机，为了防止螺栓再次磨断，这次呢使用了大尺寸的淬火钢螺栓。升级完成，接着挑战。刚开始一切都很顺利，但是呢不出意外的话肯定又要出意外了。这次的电源竟然烧了，虽然状况不断，但这更加激发了他的斗志，说什么也要吃上一顿用拍打的方式做的饭。于是呢不惜一切代价重新升级了打肉机的机械臂。他退而求其次，决定来拍打牛肉，毕竟牛肉不用做到全熟，来个5分熟就行了。而且呢之前已经证明过，打肉机可以把肉加热到40度以上。说干就干，把新鲜牛肉装进包裹，挑战正式开始。拍到2万次的时候遇到了瓶颈，牛肉包装拍漏了，这属于小问题，换个包装继续。温度很快来到了50多度，又继续拍打了一段时间，温度上升到了60度。小哥非常激动，这意味着他的5分熟牛排已经好了，他已经迫不及待想要品尝一下。刚打开包装，汤汁就流了出来，看牛肉的色泽，好像呢已经熟了。闻起来怎么说呢，味道非常像牛排，一刀下去血水就冒了出来，不错。
是正宗的5分熟。小哥切了一块送进嘴巴，据说呢口感非常不错，但他还是没有放弃把鸡肉拍熟的想法，再次尝试，一直拍打了90分钟，最终鸡肉还真被拍熟了。但是呢他没有吃，可能是因为鸡皮收缩的原因，鸡竟然睁开了眼睛，所以呢没敢吃，但得出了一个结论，要拍熟一只鸡，至少呢需要拍打13万5千次。你学会了吗？一群专家对着一坨大便又摸又闻，还用吸管收集起来，只因这坨粪便不一般，是这面墙拉出来的。每天早上这面墙就会出现满墙粪便，有长有短有粗有细。然而这条街上只有他家墙上会出现这种现象。你要说有小动物在地上拉屎可以理解，但什么动物会在墙上拉屎呢？大叔认为应该是有人故意这样做的，但仔细想想，自己并没有得罪过任何人啊。他甚至偷偷安装了监控，始终没有拍到任何可疑人员，但粪便每天还是准时出现。你就说怪不怪吧？这到底是谁的大便呢？大家请来专家，决定从大便入手。专家对其取样化验，只要提取到其中的 DNA， 一切就真相大白了。节目组也没闲着，又偷偷安装了几台摄像机，全方位无死角的监控整条街道，一直到早上都没拍到什么可疑人员，但粪便还是准时出现了。大家仔细查看监控录像，发现大便是突然从天而降的，没有任何征兆，确实是奇怪啊。与此同时，粪便的分析结果也出来了，专家说这就是人类粪便，而且还是个女人的。听到这消息，大叔更是百思不得其解，到底是谁做的呢？既然是人为的，那一定能拍到他。节目组把整个街道都装满了摄像机，发誓一定要找出这个始作俑者。终于在第5天拍到了大便的飞行轨迹，还拍到了一个熟悉的身影。监控显示，大便就是对过邻居丢过来的。看到这个结果，大叔懵了。邻居名声挺好的，实在想不明白他们为啥会这么做。白天节目组拜访了邻居，老人说自己妻子有老年痴呆症，不知道妻子的这种迷惑行为，表示很不好意思，说可以帮忙打扫，以后会看住妻子，不会再让她乱丢便便。知道真相后，大叔也表示理解，知道怎么回事就行了，起码不用整天提心吊胆了，大不了就勤快点刷墙呗。他凭借一根藤条要爬上40米高的大树，寻找一种在这个季节才有的食物。这东西对他们来说比黄金还要珍贵，即使冒着9死1生的风险也要得到它。每次行动前呢，还要进行一番奇怪的仪式。马上就要下雨了，必须立即采取行动。他抓起一把泥土，根据土里蚂蚁的多少来判断食物位置。最终呢，来到一棵树下，他断定这棵3天大树上就有他们要找的美食。这树足足有40米高，需要6个人才能抱过来，这是个不小的挑战。但是为了族人，他依然决定爬上去，砍下一根藤条，用力拧成绳子，把自己和树干牢牢捆绑在一起。这就是他唯一的保护措施。刚开始呢，攀爬速度很快，6米长的藤条在他手中灵活摆动，很快就爬到了10几米。这时呢，树干开始变得湿滑，他拿出斧头挖出一些洞，当成落脚点。这就是他不断向上的基石。爬到一半的时候，他突然停了下来，看起来呢应该是抽筋了。长时间的攀爬，他早已筋疲力尽，现在进退两难，只能挂在半空缓一缓。为了防止掉下去，他把绳结绑得更紧了。短暂休息后，看着妻儿期盼的眼神，他咬咬牙再次出发。他一鼓作气，树顶呢近在咫尺。与此同时，树下的搭档点燃了树叶，迅速把这堆树叶传送上去。这个呢就是关键的道具。树顶长满了苔藓，湿滑无比，在没有任何防护措施下，每一步都要小心翼翼，一旦失足肯定粉身碎骨。他拿着这捆树枝在树顶找了半天，最终来到一个树洞前，一边用浓烟熏烤洞口，一边用斧头砍。还没砍几下，斧头就沾上了一些神秘液体，他迫不及待品尝起来。看样子呢已经找到了，原来他们苦苦寻找的美食就是蜂蜜。当斧头沾上蜂蜜，就意味着快大功告成了。把洞口凿开，他直接把手伸了进去，终于收获了第一块蜂巢。蜜蜂立即对他发起围攻，但他毫不在意，继续掏，很快就装满了竹篮。蜂蜜对他们来说异常珍贵，一点都不能浪费。他把手上残留的蜂蜜也刮进了竹篮，地上的妻儿已经在咽口水了。他赶紧把竹篮传递下去。从天而降的这一整筐蜂蜜让翘首以盼的家人们感到欣喜。对于一直将昆虫和野草作为主食的他们而言，只有这个季节才能吃到蜂蜜，因此倍感甜蜜。此刻他也可以尽情享受收获的喜悦。这就是巴雅卡族人跨越生死的一餐。母亲把11岁女儿当猪喂，每天强制喂食30碗米饭，如果反抗就会被母亲绑起来，甚至还在食物里加不明液体。记者看到大吃一惊，母亲却说这东西对女孩好。在采访过程中，记者还发现了更惊人的事，这里呢大部分地区都很穷，女孩基本在15岁之前就结婚了。女儿尽快出嫁意味着少一张嘴来养活，而且呢当地以胖为美，只有胖女孩才能嫁出去。虽然这个女孩才11岁，连她都觉得自己就应该快速长胖，赶紧嫁出去，这才是对家庭做贡献。母亲会专门搭建一个帐篷用来圈养女孩，他们的口号是管住腿张开嘴，目的就是长膘。
他现在体重78斤，喂养结束后要达到160斤才算合格，整个过程一般需要持续好几个月。第二天早上喂养开始，先喝1盆加糖的骆驼奶，再吃掺上黄油的玉米糊。女孩需要2个小时内把所有食物吃掉，大约摄入3000卡路里，相当于10碗米饭的热量。这仅仅只是早餐。记者带来了一些杂志，让他们了解其他国家美的标准。女孩看到苗条的模特都觉得不好看，说女人应该有肚子才好看。这里的女人坚持认为男人喜欢胖的。记者找到当地男人求证，男人说妻子越胖，在自己心中的地位越高。接着呢，男人还对记者的身材评论了一番，说记者只是徒有虚表，身材呢不太行。很快到了午餐时间，这顿饭他们需要再摄入4000卡路里，再加上晚餐，他们就要吃够9000卡路里，这相当于30碗米饭的热量。记者决定亲自体验一下，和女儿吃一样的早餐。记者作为成年人，吃了1/3就吃不下了，只能出去散步消食。记者回来后，接着又到了吃午饭的时间，一顿卡路里大餐再次安排上。在采访过程中，记者还发现了更夸张的事，在另一个增肥营里面被喂养的女孩大多都在10岁以下，在这里用牛奶和燕麦喂养，目的是来撑大女孩的胃，为之后的喂养做准备。女孩在监视下必须要吃完，有的女孩边吃边吐，还有个女孩肚子胀得厉害，母亲呢却并不在意，说这是正常的。母亲甚至会在食物里添加增肥的药物，吃了让人昏昏欲睡，能有效减少活动，对增肥很有效果。记者看了下药品说明，大吃一惊，这分明就是违禁品，根本就不靠谱。为了了解增肥药，记者假扮成当地人来到市场，尽管是违禁药品，市场上呢却随处可见。据了解，这种药确实有增重的效果，但副作用同样严重，吃死人的例子也不在少数。但即使这样，也不能阻止女孩继续服用。在以胖为美的毛里塔尼亚，为了满足这种病态的审美，女孩没有选择的权利，属实悲哀。这是一种长在树上的酒，为了采集这种酒，很多人冒着生命危险，仅靠一根绳子穿梭在高大的树木之间。记者喝了几口，味道一言难尽。这种酒呢就是棕榈汁，采集用到的工具就是一把刀和一个装酒的容器。采集前还要做个奇怪的仪式，顺着用椰子壳绑定的节点一点点往上爬，很快呢就来到了树冠，将棕榈树花序头部切开后，来回敲打几下，然后把罐子套在花序顶端，一直敲打，用来刺激汁液分泌。敲击手法和力度会影响流出汁液的多少。几个小时后就能收集到少量的棕榈汁，收集完呢再重新挂上空桶。为了能快速收集到棕榈汁，他们不会爬上爬下，而是把棕榈树用绳子连接起来，采完一棵树，顺着绳子就来到了下一棵。要装满一桶棕榈汁，他们一次至少采集10棵树，一天呢就要采集2次。就这样，他已经做了30年，把刚采集的棕榈汁经过过滤，等它自然发酵，放几个小时就成了棕榈酒。闻起来有一种很淡的酒味，喝起来酸酸的，好处呢就是很利尿。因为棕榈汁含有糖分，所以呢也可以用来熬糖。把收集到的棕榈酒过滤一遍，在路边等着收酒的小贩上门。这种酒非常抢手，一手交钱一手交货，今天的付出得到了回报，这就是斯里兰卡采酒人的生活。在一片荒山中，隐藏着一座22层的高级酒店，号称是亚洲最恐怖的酒店。酒店常年被烟雾笼罩，外墙还有大片的红色印记，显得异常诡异。虽然看起来荒废了很久，但其实还在营业。据说在周末房间都会订满，不知道住的到底是人是鬼。网站上还有很多负面评论，让人看得毛骨悚然。很多人就留言劝告，千万不要住这个酒店，否则会后悔的。小哥不信邪，决定来探险。酒店位于马来西亚，通往酒店的路迷雾重重，报废汽车随处可见，显得非常荒凉。然而路边硕大的酒店指示牌却显得非常新，处处透露着诡异。而且越靠近酒店，手机的信号也开始变差。来到酒店，顺着楼梯往上走，才发现进入酒店的通道都被封上了。找了半天，找到一部电梯，但按键完全没反应。奇怪的是，电梯的楼层数字却在快速变化，也不知道谁在控制。最后小哥通过紧急出口来到了酒店内部，一切变得正常起来，出现了一条购物街，人也多了起来。他找到了一个店主咨询，店主说酒店旁边有个大赌场，很多人都在那里输得倾家荡产，有些人回到酒店就会选择跳楼，所以这里怨气很重。确实发生过很多灵异事件，有时晚上能听到孩子的哭声。小哥决定在这里订一间，亲自感受它的诡异。回房间的路上，看到一个长期上锁的房间，门上还贴着一个奇怪的符咒。酒店人员说，这间房子被诅咒过，发生过很多超自然现象，没事尽量离它远一点。来到自己的房间，他还煞有其事地敲了3下门。进入房间发现装修比想象中的要好很多，但怪异的是，床头竟然装了个镜子。虽然在22楼，阳台却并没有封死，向外看去一片雾蒙蒙的，外墙上一片片的红色印记，看着好像是血迹。酒店人员告诉他，红色印记虽然看着恐怖，但并不是血迹，只是因为潮湿生了红色苔藓而已。来到晚上，酒店零星亮起了灯，气温开始骤降，睡到半夜他直接被冻醒了。也许是因为风太大，阳台上的门被吹得一直叫，就像有人在房间吹口哨，不断吸引他去阳台。小哥说不知为何站在阳台上，
总有种想往下跳的冲动。为了保命，小哥没敢再睡觉。如果给你1万块，你敢在这里睡一晚吗？印度的卫生巾竟然是用香蕉树做的，据说防侧漏的效果非常好，一棵香蕉树就可以生产3000个卫生巾。看完只能说，不愧为印度。香蕉树其实并不是树，属于1年生草本植物，每次采摘完就会把香蕉树砍掉，以促进新芽的生长，这样到了来年香蕉树又可以重新结果。但砍掉的香蕉树被随意丢弃在路边，造成了严重的环境问题。印度这家公司就想着如何变废为宝，经过不懈的研究，还真研究出来了，不仅可以把香蕉树做成卫生巾，还可以做成各种布料，甚至是糖果。下面来看看他们是如何把香蕉树变成卫生巾的。第一步，把树干切成2半，接着工人把树干一层层剥开，随后送入机器进行压榨，这样就留下了树干纤维。清洗干净后挂起来晾干，等纤维干透，继续把纤维送进切割机，将它们切成更短的纤维。下一步就是将这些碎片通过特殊的工艺就变成了类似棉花的东西，然后将这些纤维絮送进模具，从模具出来就成了卫生巾的吸水芯。一般情况下，卫生巾是由几层吸水芯组成，这样才能吸收更多液体，用起来也更加舒适。接下来工人给吸水芯加上底膜，这些底膜也是用植物纤维做出来的，然后机器对卫生巾压花，就这样整个成品就做好了，看着和普通的卫生巾一模一样。接下来最重要的一步质检，用红墨水测试吸水性能，测试达标后就要利用紫外线消毒杀菌，最后就可以进行包装了。甚至连这些包装袋都是用植物纤维制作的，也就是说卫生巾的所有部分都是可以生物降解的，可以有效的减少环境问题。奶奶只是吃了一勺东西，孙子却面目狰狞地看着她，因为奶奶吃的东西实在奇葩。随后拿出自己的假牙，在上面又挤了2道这东西，接着戴了起来，看着属实恶心，一问才知道这东西竟然是眼药膏，而且奶奶已经吃了4年，她一定是对眼药膏有什么误解吧。眼药膏在她手上，除了不用在眼睛上，哪里都能用，根本不需要唇膏和护手霜。奶奶说尤其治脚气一绝，今天涂明天好，实在是居家必备良药。节目组问她吃起来是啥感觉，奶奶一脸沉醉，说入口绵柔回味甘甜。吃饭时奶奶又把眼药膏挤在假牙上，说这样就可以啃得动骨头，还能帮助消化。原来奶奶一直有肠胃方面的问题，也吃过一些药，但有严重的副作用。后来不知道怎么想的，吃了一次眼药膏，结果胃里一下就舒服了，就这样一直吃了下来。家人都很担心奶奶的身体健康，劝她不要再吃，但奶奶根本不听，最后被家人带到了医院。检查下来，医生明确表示眼药膏不是万能的，不仅没能帮助她，还引发了食道炎，必须停止这种行为，大家千万不要模仿哦。大半夜他用摄像机对着黑漆漆的厂房，接着爬上屋顶，在监控前面丢纸飞机。小伙并不奇怪，奇怪的是这台监控每天都能拍到一个神秘物体，通体白色，还带2个小翅膀，一闪而过，速度极快。刚开始工厂保安认为是塑料袋之类的东西，但每天都能拍到就很不正常了。大家在监控附近找了半天，都没有看到任何塑料袋。诡异的现象不断出现，工厂另一个监控也拍到了奇怪画面，有一束强光射在地面，就好像外星飞碟在盘旋，同时还能听到狗在大叫，出来却什么都没有看到，光束只能被监控拍到。这件事很快惊动了工厂老板娘，老板娘是个文化人，她才不信什么飞碟之类的，让员工用纸飞机模拟白色物体，在监控前丢出。监控显示纸飞机全身也发着光，和刚开始拍到的物体很像。这就对了吗？之前的白色物体肯定也是个什么垃圾之类的。老板娘又让员工用强光手电模拟光束，虽然在监控上能看到强光手电形成的光晕，但和之前稳定的光束完全不同，无论怎样模拟都达不到之前光束效果。老板娘怀疑监控设备出了问题，找来售后检查了半天，结果设备一切正常。大家又架起了多个摄像机，也拍到了人眼看不到的神秘光束，真的是奇怪。专家左看右看，说这束光看起来和普通的光线不一样，光束稳定不会扩散，这是地球上的光源做不到的，难道真的是外星飞碟？专家左思右想也找不到合理的解释，还真成了未解之谜。大叔睡觉要先在枕边放一根木棍，睡到半夜就拿木棍捅嗓子，起床后要先倒立10分钟。不仅如此，他一天还要喝20瓶可乐，走到哪喝到哪，也不是喜欢喝，而是不得不喝。喝可乐是为了缓解身体的奇葩反应。啥反应呢？大叔已经饱受打嗝困扰8年了，随时随地都会打，一旦开始就不会停止，这时候就必须要喝可乐，打嗝才会消停一会，但过不了多久又会重新打嗝，就连吃饭都没办法正常吞咽，刚吃2口就要去厕所吐掉，营养不良暴瘦了几十斤。他们也尝试过很多办法，妻子会趁他不注意猛拍后背，捏鼻子憋气，还尝试过喝醋。一番尝试下来，结果看来没什么用。大叔还听说过一个偏方，说喝尿很管用，于是他决定这些方法里面就属喝可乐最管用，每次喝完都能消停半小时。出门在外没可乐怎么办呢？这也难不倒他，随便找根玉米干就往喉咙里捅，利用催吐来止嗝。这个方法虽然痛苦，但效果不错，所以晚上睡觉也要提前在枕头旁放一个痒痒挠，一打嗝就把它塞进嘴里，
还不行的话，他会强迫自己喝高度白酒，靠着酒精的麻醉才能勉强入睡。医院也去过了，也没有检查出任何病理性的原因，医生认为是心理问题导致的。沟通下来才知道，原来8年前大叔和别人有过纠纷，当时闹得很厉害，大叔一气之下怒火攻心，也不知道怎么搞的，突然就开始打嗝了，从此就没再停下过。医生说了很多心理学原理，我也没听懂，简单来说就是一个偶发事件触发了一个强大的心理暗示，反正是最后在医生的帮助下，大叔终于恢复了正常。大叔养了一屋蚊子，竟然是为了给孩子吃，用网兜在墙上这么一搂，就抓了满满一袋。但这仅仅是孩子们的开胃菜，还说孩子最爱吃的其实是苍蝇。接着他来到一个塑料桶前，说这一桶就是孩子的主食。掀开盖子，那味道比鲱鱼罐头还要臭，绿头苍蝇漫天飞舞。大叔说这是10天前买的鸡肠子，在室外整整发酵了10天，就生成了这些苍蝇。那到底是什么样的孩子会喜欢吃这些东西呢？大家好奇地跟着大叔来到一座大棚，大叔把抓到的蚊子全放了出来，瞬间就跳出来了上百只树蛙。原来他口中的孩子就是这些树蛙，小小的一只非常可爱，抓蚊子也是一把好手，一口一个那是真香。随后大叔又把苍蝇放了出来，看得出来树蛙确实挺爱吃，口感比蚊子好多了，一口下去还会爆浆。大叔一共养了3个大棚的树蛙，一座大棚里就有1000只。他说养树蛙纯粹是因为喜欢，自己把树蛙当成了孩子。树蛙也都很喜欢大叔，只要大叔出现，树蛙就会跳到他身上，很快身上就爬满了10多只。不仅如此，他在家里也养了一缸，就连吃饭也和树蛙一起。大叔说这样才有食欲。家人都不理解大叔的爱好，尤其是儿子，和树蛙比起来，感觉自己不是亲生的。在这个小区开窗户必须要戴上帽子，还要在规定时间内关好窗户，拉上窗帘，接着在阳台外再放上几只小老鼠。只因这小区外面有个怪东西，小区住户每次开窗前都很紧张，要先仔细观察一番，然后小心翼翼地开窗。有时为了安全，他们不得不戴上帽子，但还是被什么东西狠狠踹了一脚，帽子上都留下了重重的脚印，就好像被石头砸到一样。仔细一看，这东西竟然是只红隼，凶狠中透露着一丝沙雕。小区业主都不明白他为啥会不停地攻击大家，外面明明没有他的身影，只要一打开窗户，瞬间就会飞到你面前发起攻击，根本反应不过来，有时还会悬停在空中，恶狠狠地盯着大家，好像有什么深仇大恨一样。专家表示，红隼一般不会主动袭击人类，猜测附近一定有他在意的东西。大家安装摄像机仔细观察，果不其然，在空调外机附近还真发现了异常，这里面竟然有一窝小红隼。原来红隼妈妈把大家都当成了潜在威胁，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保护孩子。就在这时，又出现了另一只红隼，应该就是幼鸟的父亲。夫妻俩分工明确，爸爸负责出门找吃的，妈妈负责小家伙们的安全。小红隼胃口很大，每次抓来的食物都不够吃，爸爸只能不停地出门找食物。这时专家又发现了新问题，小红隼已经到了练习飞行的时候，却迟迟没有离巢，应该就是由于食物短缺，导致小红隼长得比较慢。为了让它们早点回归自然，大家决定给它们营造一个安心的环境，每天规定时间内就不在阳台晾衣服了，接着还给它们提供了充足的食物。红隼妈妈看到小老鼠，激动到不行，天上掉馅饼啊，这是一下叼走一个。果然一孕傻3年，抓到半空竟然被小老鼠挣脱了，还好凭借高超技艺在空中再次抓了回来。希望小红隼能赶快长大，早点学会飞行，回归自然。